好比比就会在个控台编制，今日系正式宣布，就文化教育处控台组文艺发展处传播行销处，每位整合文艺业务归制作艺术传播处，希望对好教教育基础嘅文艺工厂，韩国三比嘅水工生态面向做起来风景合法。主委杨崇俊来下风波，正式宣布外控台编制，年本该文化交流处控台组二年发展处，由二年规划科、教育学教科、社会推广科三只科，希望结合学校、家庭、韩国社区嘅力量，向下来推广下外。咁本现啊，本来你合法在客家庄，变到一种同行业，哈、哦，了解工作案例已经做了两年，哈、哦，相关的人力十分嘅不足，哈、哦。也冇真是一只课来做，所以你推广课将来成立以后啊，啊做两台任务啊，一个做公部门推动，俩行业同行业，一个呢就会在你嘅民间社会来推动母语社区嘅养措。为了下委会明了重点目标，所听到十三岁以下，希望下委使用比例做得加快。除了之外，为了提升下个文化嘅连接度，同时下委会明了传播行销处改做语文传播处，希望本下个语文内容老师从三年连接起来。你主流嘅语文团队啊，也做了参与啊客家语体嘅创作啊，啊，所以唔系讲客家东西只有客家人来做。也唔系讲客家人做出嚟东西，只有客家人来看，只有客家人来参与。内埔桥出过几个后，仍然会对业务需求量嘅增加，下回会咪讲，让业每位天顶空台编制，独立下届九十七三，增加到二百空七三人。下个新闻分享你签约，先被报道。